注意看，一头森林之王美洲狮竟成了一只小狗的跟班。狗狗叫贝拉，它从小失去母亲，有一只善良的猫妈妈将它养大。这天，贝拉在森林里奔走流浪时，听到了枪声，他前去查看，看见一头大猫躺在地上，显然已经失去了生机。突然，有人类的声音传来，贝拉不知他们是好是坏，于是他赶紧躲了起来。原来这是2个猎人，而这大猫就是他们打的猎物。此时，贝拉的身边传来一声猫叫，他回头一看，竟是一只小猫。他一直看着大猫的方向，看来应该是死去大猫的孩子。贝拉作为一只流浪狗，她明白失去亲人的痛苦与无助。身为女性的天性，她不舍得将小猫就这样留在那儿。还好小猫主动跟上了贝拉，于是贝拉刚起了猫妈妈。为了照顾小猫，贝拉开始顺走人类的食物，盘子里的牛排叼走，钓鱼筐里有鱼，连筐都叼走，气得垂钓着摔倒在河里。车里有食物，全部拿走，我管你吃不吃午饭。渐渐的，小猫也长大了一点，还会主动给贝拉带回食物。